近日，媒体爆出44岁安以轩近况，直言好悲惨，从前阔太生活越来越远。安以轩近照非常的低调，穿着平价 T 恤，一个人带孩子逛街。不仅如此，安以轩最近和朋友聚会时都是戴帽子和口罩，躲躲藏藏，一看到镜头就火速躲避。之前嫁入豪门的时候，安以轩和姐妹淘狂开 party 炫富，想必当时的她也没料到如今的局面。刚刚嫁给富商陈荣炼的时候，男方身价几百亿，绝对是富可敌国，而安以轩也成了无数女星羡慕的存在。那时的安以轩在一场世纪婚礼后，火速为老公生下两个孩子，退出演艺圈，安心在家当起了阔太。如今媒体爆出陈荣炼因为从事赌博生意可能被判14年，出来的时候安以轩都将近60岁了。如果她老公没有犯事被抓，可能她还是那个两耳不闻窗外事的豪门太太，可能一辈子都不会再进入娱乐圈拍戏。对于她的现状，你又有什么看法呢？